猛地睁开眼，严北征，他明明亲手将自己捅死了，怎么还能见到严北征呢？莫非他竟是追他追到了地狱来？很好，还记得本王的名字。身为本王的女人，竟想和别的男人私奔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重活一次，他回到了8年前被严北征关在摄政王府的前1年。此时此刻，前世对父母亲人的愧疚，对严北征和孩子的悔，裹挟着滔天的恨，让盛景书猛地攥紧了拳头。仙子夜、圣蝶衣、周水碧、南雪薇，你们等着，我一定会让你们血债血偿。你想让本王血债血偿？那本王倒是要好好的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盛锦书，你是觉得本王对你太好了吗？那么喜欢往外跑，这双腿就不要了吧。盛锦书来不及从他的误会里多想，就陷入到前世自己双腿被严子夜亲手斩断的恐慌之中，骨头断裂的痛苦，生不如死的煎熬，仿佛从前世蔓延到了今生。他忽然起身，紧紧地抱住了严北征。不要砍断我的腿！不想本王砍你的腿，就给本王安分一些。刚刚还笼罩在嗜血疯狂里的男人，在盛景书抱上他的时候，就已经松开了他的脖子。这会儿迟疑一下之后，反抱住了他。再有下一次，本王就……他说下一次，那这一次就是放过他了。他这是对他妥协了。为什么妥协？是因为他并没有像上一世那样，在他毁了他清白之后，就满眼怨恨的想要杀了他，还是因为他抱住了他呢？摄政王，我知道你因为我去找严子夜而动了怒，但我去找严子夜时，你果然是想和严子夜私奔。男人刚刚缓和的脸色再一次布满了令人恐惧的杀气。就在这时，忽然有个女子爬上了马车，咚的一声跪在了帘外的踏板上。摄政王，求您饶了锦书妹妹。锦书妹妹从小就爱慕二皇子殿下，为了能和二皇子殿下在一起，她可以不顾一切，这是整个京都都晓得的事情啊。这是周水碧的声音，他来得这么快，是早就等在附近，只等着严北征抓我之后就跳出来演戏。这是想趁机给我下刀子，让严北征嫌恶，更残忍的对待我。可笑他前世没有看懂，还感谢周水碧冒着被严北征迁怒的风险出来帮他说话，更在事后一次一次给周水碧当了垫脚石，将周水碧从一个小官家的庶女捧成了京城里最有身价的贵女。砰的一声，一掌将周水碧拍下了马车。水碧，你还好吧？他当然不是真的关心周水碧，而是要利用她来演一场戏，用来平息严北征那儿的怒火。锦书妹妹，真是对不起，我没能帮你和二皇子殿下在一起。盛景书忽然将自己手缩了回去。不，水碧，你不要这样说。扑通一声，周水碧再一次摔下去，趴在盛景书脚边，疼得嘴角直咧咧。他这才发现盛景书竟是裹着严北征的外袍下的马车。一时间，周水碧眼里的嫉妒几乎是要将他的理智淹没。该死的盛景书，不过就是个又蠢又粗鄙的商户女，凭什么得了摄政王的偏爱？她一向冲动，又被我骗得死死的，从前就穿着锦衣追过严子夜，这回为什么没有当众出丑啊？锦书妹妹，如果我再安排的周密一些，这会儿你已经见到二皇子殿下了。前世他蠢，以为周水碧对他的好是真心的。见周水碧被严北征拍伤，穿着一身破碎的衣裙就出了马车，被围观的众人看了去，就此沦为婚前与人苟合、声名狼藉的荡妇。而这周围几十号的观众却都是周水碧花了钱请过来的。这一世他刻意裹得严严实实的才出来，周水碧竟还想将这外袍扯下来。水碧，你别说了，都是我连累了你。盛锦书捏紧了藏在衣袍之中的手，将心头对周水碧的恨强压下来。自从知道二皇子欺骗我，与我那表妹一起合谋算计我、利用我就恨极了他，甚至是一时冲动想去杀了他。可他到底是皇家贵子，杀他是死罪，你却还肯帮我，我真的很感谢你。你说什么？这贱丫头在说什么呢？我怎么一句也听不懂啊？本王的锦儿敢杀皇子啊？摄政王，臣女年纪小，不懂男女之情的时候，是二皇子亲自到府中来给臣女送礼物，口口声声说爱慕臣女，要娶臣女为妻，臣女信以为真，视他为未来夫君，与他订婚，对他言听计从，百依百顺。后来他开始疏远臣女，臣女还以为是臣女对他不够好，为了他的欢心做了很多蠢事。可直到臣女发现他与臣女家中表妹纠缠在一起，才知道他自始至终都是在骗臣女，多年真心为了狗，臣女意难平，这才求了七小姐帮臣女去见二皇子，想趁机杀了他。臣女知罪，将凶器交出来，求皇叔看在臣女阴谋未遂的份上，只砍了臣女的脑袋，饶过周七小姐以及臣女的家人吧。簪尾部分被磨得很尖锐，倒也是勉强
能称得上是个凶器。他知道严子夜和盛蝶衣的龌龊了，想去杀了严子夜。这借口找的还真是意外又大胆。盛锦书上前了，摄政王，事情不是盛锦书说的那样，他凌厉一阵风打过去，一把将盛锦书拉起来，拽到了自己怀中。怀瑾小心，这簪子有毒。怀瑾是严北征的字，如今却忽然意识到怀瑾，这个瑾莫非就是我？听闻摄政王原本是没有字，上战场之后才给自己取了个盛锦书的心忽然扑通扑通的跳起来，那是从来都没有过的异样感觉。而严北征一愣之后，嘴角微微往上勾起，他一弯腰便将盛锦书横抱起来，大步回了马车。今日本王与锦儿来郊外踏青时，谁敢乱嚼舌头，杀无赦。袍子不好，我不喜欢。盛锦书连忙用手撑住他的胸膛，你先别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演了一场戏，骗得本王对你心软了，就不想跟本王好了。严北征身上气息再次变得阴冷渗人，你还想逃？他看出来我是在演戏了。是了，他没有那么好骗。我想和皇叔好的，但皇叔也该给我时间处理好上一段感情。若是我带着对二皇子的恨与皇叔好，皇叔心里也会有所膈应。皇叔说是不是？你恨严子夜？对，我恨他。我最憎恨背叛和利用。严子夜欺骗我，背叛我，利用我，耽误了我这么多年。我不仅恨他，我还打算报复回去。不能杀了他，那就摧毁他在意的所有东西，让他生不如死。这一刻，盛锦书无可避免地想起了前世的仇怨，他没能压住自己心里滔天的悲与恨。他忽然有了一个极为大胆的计划，凭他一个人的力量，就算这一世他能未卜先知，也无法与身靠皇权的严子夜相抗衡。他要保护好自己和家人，要让那些人都付出惨痛的代价，就必然要借助外力，而严北征不就是最为强大的外力吗？摄政王，你帮我去教训严子夜好不好？严北征喉结滚动一下，声音越发的低哑。叫我怀瑾。怀瑾感觉到男人身上散发出的危险，盛锦书马上顺从了他。你再信我一回，我真的想要报复严子夜，也不会再跑。如果你愿意，我可以一直陪在你身边，给你捶背捏腿，给你暖榻生娃。严北征的眼里迅速划过一抹光，他忽然将身子撤回去，正襟危坐。好。他合上眼皮，将眼中的情绪全部遮掩，只吐出了这么一个字：严北征放过我了。不是要给本王暖榻生娃吗？那就赶紧的。也不知道他前世从战场上回京了没，若是回了，知道他和他们的孩子死得那么惨，有没有愤怒或是难过呢？重活一世，这个从前让他无比憎恶和害怕的男人，竟让他感受到了安心。而且他知道，他把他抱进屋子也不会对他怎样，因为很快他的侍卫常夜明就会告诉他，有重要的军务要去处理。前世自己趁着他离开，将房间砸得稀巴烂，还扯了床帐子，闹着要自缢。这一世他只想好好的睡一觉，睡醒严子夜就该来了。这是另一个局，如果他不能很好的解决，他会被严北征虐得很惨，失去自由。果然，严北征刚将他放在床榻，叶明就在门外头喊：王爷，有消息从军中来，请王爷移步书房。严北征明显有些不高兴，眼里滚着某种警告，还是转身去了。盛锦书，你出来！你竟然真的在皇叔府上！二皇子终于舍得从盛蝶衣的温柔乡里出来了。果然是因为知道了我和蝶衣的事情才……盛锦书，就算是我对不住你，违背了对你的承诺，可男女之间的感觉本就没有对错。我和蝶衣两情相悦，而你，盛锦书，你喜欢我，我也很感动。这样吧，你先和我一起离开摄政王府，我答应你，等我娶蝶衣的时候，让你给他做应妾，一同入府伺候我。二皇子可能不知道，我有个毛病。他知道此时此刻严北征已经来了，就站在院墙的那一边听着。我这个人呢，很爱干净，别人弄脏了的东西我就不要了。盛锦书，你这是在辱骂本皇子吗？别忘了，你不过是个粗鄙的贱丫头，大字不识，文言不通，琴棋书画无一会。本皇子能让你做蝶衣的应妾，那是你天大的福气。你这是在怨我。算了，小姑娘都喜欢耍一点小性子，本皇子再宽容你一回。你别闹了，马上和本皇子一起离开这里。完了，主子要大开杀戒了，主子一怒扶持百万，血流千里，哪个人承受得起？医院里的那女人，她怎么敢？可是算不得是闺中的小姑娘，二皇子还能接受我吗？你这个荡！严子夜差点就骂出声来，憋得脸色铁青，才将愤怒憋下去。盛锦书，皇叔是这样的人，他性情残暴，最喜欢摧毁别人在意的东西，他毁了你的清白，是他的错，本皇子不会怪你。你回去喝一碗碧子汤，莫将这件事说出去。二皇子，我以为你是个聪明人，却没想到连人话都听不懂。那我就不如将话说得更明白些。我喜欢干净的东西，但二皇子和盛蝶衣滚在一起，脏了我便不要。我给自己重新选了一个男人，这个人是二皇子的皇叔，当朝摄政王严北征，我很满意。盛锦书，你疯了！你简直自甘下贱！怎么会这样？这个从前他说什么就是什么的蠢女人，怎么像是忽然开了窍似的，知道他对他不好了，还真的想和严北征在一起。
二皇子说这话未免有些过分了吧？我不过是想和皇叔在一起，二皇子就说我自甘下贱。哼，原来在二皇子眼中，皇叔便是个下贱之人啊！你胡说什么？可在我眼中，皇叔雍容高贵，心怀天下。二皇子这种空有其表的男子，连皇叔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论权力，皇叔权倾朝野，二皇子却连殿下听政的资格都要皇帝给了才有。论势力，皇叔势力遍布四国天下，畅行无阻，二皇子却连京城都出不去。论样貌，皇叔有如天边皓月，二皇子却不过是蒲柳之姿。就算是论做男人，其实我知道年纪轻轻就如此不行，实在是让人担忧以后。但皇叔就不同了。盛锦书，二皇子身为我盛锦书的未婚夫，还当着我的面说要娶盛蝶衣为妻，嫌恶我，背叛我，羞辱践踏我，如今还想哄骗我做侍妾。二皇子，泥人还有3分尿性，我盛锦书从前眼瞎，可不代表会永远眼瞎。当然，二皇子想娶盛蝶衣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二皇子需要自己去皇上面前说明你与盛蝶衣通奸之事，退了你我之间的婚约，你就能去和你的盛蝶衣恩恩爱爱，我也能和我的皇叔天长地久。你做梦！你竟然敢这样对本皇子！蝶衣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就是个粗鄙下贱、浑身铜臭的臭丫头！你真以为你和严北征睡了一回，他就变成了你的倚仗了？他不过就是刚从边疆那种一点荤味都没有的地方回来，你身上尝个鲜儿，你不会还以为你能做摄政王妃吧？你也配？我配不配与二皇子无关，但我想请二皇子记住，你和盛蝶衣对我的欺辱不会就这么认了。上一世他到死都是严北征身边无名无分的女人，这一世只要能在他的庇护下报仇雪恨，他再做一世他的女人也是心甘情愿。盛景书，你确定要忤逆本皇子？你确定不和本皇子一起离开摄政王府？如果不能继续控制盛景书，不如就杀了他。他死，盛家就剩下盛蝶衣一位小姐，我只要娶了盛蝶衣，依然能够得到盛家的一切。我这辈子都不会再和二皇子一起。那你就去死！忽然一道黑影笼罩过来，耳边传来严子夜的惨叫，就看到严子夜捂着手掌，疼得在地上打滚。怀姐，救我！严子夜要杀我！没事吧？我不想死，我还想回家见爹爹和娘亲，我都好久没有见过他们了。明日一早送你归家。怀姐，你真好。离开我，他就这么高兴？正准备反悔，那你可不可以陪我一起回去？我是想让爹爹和娘亲对你印象好点，毕竟我们是要在一起的。收声！皇叔，子夜皇旨，说说你在意什么？皇叔，只是与您开玩笑的，只是对您觉得没有半分的不臣之心。我以为你嫌命长了，想让皇叔送你一程。皇叔饶命，误会，都是误会，侄儿只是想带盛锦书离开。皇叔，你知道的，盛锦书是侄儿的未婚妻，当然，如果皇叔喜欢她，侄儿现在就可以将她献给皇叔。你说锦儿是你的未婚妻？不是，她是皇叔您的人。严北征这才稍稍满意。滚吧！严子夜忙忍着痛爬起来，跑得比兔子还快。望着他狼狈逃走的背影，盛景书眼里满是冰冷的恨。就这么一个欺软怕硬的歹毒货色，竟让他付出了一世惨痛。再多看他一眼，本王将你的眼珠子挖出来。小锦人也懂得与本王周旋了呢。不过小锦人要骗本王，最好骗到本王死的那一日，否则只要他不敢在我面前袒露所有，只要他再敢对我有一丝丝的反抗或者嫌恶，只要……男人忽然笑，你在害怕本王？男人的声音之中压着腥风血雨。他高兴的时候会自称我，不高兴的时候呢，自称本王。他早就发现这一点了。本王还以为你变乖了，原来只是心思变重了，骗人的花样。我怕疼，父母和兄长都知道我是最怕疼的了。蚂蚁咬我一口，我都可以哭半天。我怕疼。严北征身体一僵，活了这么多年，这一刻他忽然觉得自己脸皮有些发烫。这小东西知道他说这样的话有多让人热血沸腾吗？蚂蚁咬一口都能让你哭半天，那我咬了你怎么没见你哭？我哭了，我哭得可惨了，到现在嗓子都还有些痛，是你没听见。严北征第一次发现在这个世界上还有自己听不懂的话，眼里划过了一抹疑惑。他已经尽可能的将话说得明白些了，天知道他是用了2辈子加起来的厚脸皮才能将这种没羞没臊的话说出口。严北征也终于明白盛景书说的是什么，倒的确是他疏忽了。不过他的小锦儿胆子这么大，说话这么直接，他喜欢。小锦儿若是乖一点，本王可以考虑暂时放过。盛景书心中顿时大喜，这是他第一次这么明确的告诉他会放过他的。盛景书犹豫了一下，才终于把困扰心中2世的问题问出口。怀瑾，你为什么要选择我？
全京城的人都知道我出身商户，虽得皇帝恩宠，爹爹封了侯，母亲得了诰命，家中2位兄长也是谋了官差，可到底是新贵，根基不稳，也没个人瞧得上眼的。且那二皇子不是说了吗？我胸无点墨，琴棋书画都不会，粗鄙不堪，难登大雅之堂。所以你为什么会想要我？总不至于也是为了我们家的钱吧？世人眼中我连给你当丫头都不配，可你为什么偏偏就盯死了我呢？本王想要什么人，还需在意世人怎么看。本王说你配得上你就配得上，你在意那些蠢货的看法做什么？王爷或许并不在意世人的看法和议论，可我有父母亲人，我不想因为我名声不好，就连累他们被各种流言包围。怀瑾，我并非贪心，也自知没有资格管你要什么名分。可既然如今我们有了这层关系，你能不能至少对外宣布我是你的侍妾呢？我只是不想旁人骂我不知羞耻，生性放浪，骂我爹娘生女不教，祸害京都。谁敢这么骂你，本王这就去剁了他。别，王爷若是不愿就算了。明明已经告诉了自己要不顾一切的讨好他，可是在这一刻，心里的那些委屈还是压都压不住。他微微皱眉，不明白盛锦书为什么就忽然跟他闹起了小性子。不过很快，他嘴角就勾起了一抹愉悦的弧度。他跟他要名分的意思，就是真的打算以后都跟他在一起了吧？叶明，你亲自去宫里一趟，找皇帝把玉牒拿过来。皇家玉牒，严家族谱，那是嫡系子弟增添人口才用得上的东西啊！难道里边的女人肚子里有了？不可能啊！就算主子再彪悍，可是刚动了盛锦书，也不可能这么快就……再瞎琢磨，本王将你的脑子拧下来，还不去？是主子，叶明马上进宫。润了喉，便跟我去书房一趟。严北征正妻，合起来便是严北征正妻盛世锦书，皇家族谱。叶明通知府中暗卫，自今日开始，盛锦书便是府中的女主人，也将是我严北征此生唯一的妻。从今日起，叶子队一小队负责保护王妃，若王妃有半点损失，提头来见。玉牒之事暂且秘而不宣，待本王与王妃大婚后再行昭告天下。王妃，你有意见？不，属下不敢。属下叶明见过王妃。盛锦书还处于震惊之中。严子爷那边有什么动静？二皇子回府后，召了太医进府治手，随后与自己的幕僚和娘家舅舅密谈，意图找出主子的弱点和把柄，同时派人送信给圣洁圣蝶衣，让圣蝶衣抓紧时间传播圣洁大小姐不洁的谣言。信中内容如下：知道怎么做吗？属下已经派人将散布谣言的人全部抓了起来，盛大小姐的清誉没有任何人能损毁。是王妃？是，属下可立军令状，京都皇城没有任何人能因为王妃提前入王府而损毁王妃的清誉。不够，去让那些人去传圣蝶衣与外男有染，务必将圣蝶衣与该外男媾和的所有细节都说出来。明日午时之前，把严子业逼出来，亲口承认他做下的龌龊事。至于严子业，我亲自对付。是，王爷。圣蝶衣小姐手段颇高，一步步将姐姐的男人收入了自己的囊中。盛家两姐妹争抢二皇子，姐姐先占了个名，妹妹却得了人，谁输谁赢还未可知。才女圣蝶衣明面纯洁清高，暗里放荡不堪，勾男人的手段堪比楼房妓子。圣蝶衣果然善解衣，踩着姐姐谋上位，房中秘术36，美人有骨，当女有皮，不要脸的妹妹天下无敌。你若再扭来扭去，本王就办了你。君子不可食言而肥。君子，你看本王像？别忘了，你如今是本王的王妃了，本王想对你做什么都可。我说了，我不贪心的。圣姐说，你愿意也好，不愿意也好，本王都不会对你放手。你给本王记清楚，与本王有关的事情，本王许你贪心。在本王的势力范围内，杀人放火、挖坑埋人，随你喜欢。许你去欺人，莫让人欺。但本王不惜你与旁人过于亲密，乖一点，别逼着本王对你下狠手，知否？怀瑾，我从前不知你有这么好，如今想你，我感觉很好。睡吧，明日回家，莫让你爹娘觉得我欺负了小姐儿。记住你说的话，别试图逃离本王的势力范围，更不要有一丝一毫背叛本王的念头。听话一点，因为这是本王给你的最后一次机会了。是，我听话。王爷，盛家来人了。谁？是盛家的大公子，皇帝的禁卫盛承义。是我大哥。上一世大哥来的更晚些，是被圣蝶衣骗过来的。圣蝶衣在大哥面前煽风点火，说他在摄政王府府中被严北征折磨得生不如死，让大哥借助名义威逼严北征放了他。于是耿直的大哥就在摄政王府门口跪下了。等严北征一出去，他就大声地控诉严北征残忍狠毒，强占两女。严北征当时很恼火，放了狠话，说如果
大哥愿意自断一臂，就可以考虑放他走。没想到大哥毫不犹豫地按照他的要求做了，从此沦为人人耻笑的残废。严北征却没有放他走，因为他说的是考虑放人，而不是一定会放人。而他因为没有成功被救走，反而自私地责怪大哥能力不济，让大哥寒了心。怀姐，我们快出去见大哥，我大哥是个脑子不转弯的，若他只是来接我回家倒也无事，说是他听了旁人挑拨，以为你欺负了我，只怕会闹事，到时伤了你与他的名声，我可都是会难受的。你先梳洗，穿戴整齐，我们再出去。摄政王，你虽是大兴战神，但却也不能强。大哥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你比武输给了王爷时辰，可王爷让你跪地认输，却也只是说说而已。毕竟咱大兴王朝谁不晓得，王爷11岁上战场，真枪实战练出来的武功，莫说是大兴没敌手，便是放眼四国，那也是没有敌手的。你能在王爷手上走过20招，已经很厉害了。盛承义能在王爷手上走过20招，1对1打的那种，他可从没见过谁在王爷手上走过10招好吗？就连他那也是5招之内必败的。这王妃还真会给自家兄长脸上贴金。盛承义也愣住了。妹妹，你快起来！大哥，不管是谁让你来的，那人说的不是真的，赶紧起来，晚了我们都得遭殃。盛承义起身。摄政王，舍妹不懂事，叨扰了王爷多日，下官这就带他回家。毕竟舍妹一直住在摄政王府，恐怕会有一些不辨真相的人往偏了想，于王爷于舍妹的名声都不太好。怎么，本王救急复发，寻个人治治伤，也碍了别个人了？叶明，去查都是哪些人在议论本王的事，找到1人杀1人，找到2个剁1双。是。摄政王，王爷，属下方才听见此人议论王爷了，杀无赦。周围人全部都吓得瑟瑟发抖。不乱交舌根子了，这辈子都不了。不了。臣请摄政王放舍妹回家。盛承义，你可知本王有一个规矩？臣知道，摄政王不喜人靠近，5步之内近身者死。摄政王，若是臣的妹妹哪里得罪了摄政王，可否请摄政王高抬贵手，用臣的命换妹妹的自由？原来竟是个不怕死的。好，本王成全。盛解说怕严北征针对大哥动手，怕极了。这个时候他不能表现出一点对严北征的不信任。别紧张。你是小景儿的大哥，本王往后还要靠着你护着小景儿的。走吧，本王今日去盛家拜访，劳烦大哥带个路。盛大人，摄政王临时有要事要去处理，让属下来说一声，请您与王小姐先行回府。不敢耽误摄政王的大事，请叶明将军帮我向摄政王回话。我再次谢过摄政王对家中小妹的照拂，若有机会，我盛承义定会报摄政王大恩。盛大人不必客气，这来日方长，您以后有的是机会报答王爷。您与小姐请慢行。是姐姐回来了，快随我上前请姐姐回府。大哥，他来了。姐姐，你在摄政王府受苦了。摄政王那人，姐姐也别太难受了。咱们侯府要有钱有粮，便是姐姐以后不嫁人了，也是不愁的。姐姐一抬头就看到了盛承义。大哥，怎么是你啊？我还以为马车里坐着的是姐姐呢。是摄政王不肯放姐姐回家吗？大哥，姐姐的命好苦啊，就这么被摄政王强占了去，她以后可怎么办呀？盛蝶衣，摄政王的事情也是你能随便议论的，我警告你，该说的说，不该说的少在这里胡说八道。这该死的盛承义竟然当众给我脸色看，果然是已经被盛景书那个贱人给蛊惑了。大哥，我不是故意要说姐姐的事情的，我就是担心姐姐。大哥，是我说错了话，大哥放心，不管姐姐在外面出了什么事，我都一个字不说了。那大哥，我们进府吧，姐姐回不来，我们进府去商量该怎么办。叔叔，下来。原来姐姐与大哥一起回来了，那真是太好了。盛蝶衣，别摆出这么一副关心我的模样，你是什么样的人，打着怎样的如意算盘，我如今已经知道的清清楚楚的。还有，我不是你的姐姐，我大哥也不是你的大哥，你不过是寄住在盛家的客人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姐姐，不，盛小姐，我知道我出身卑微，自我父母过世之后，若不是得了盛家的收留，我早就饿死街头了。盛家对我的大恩大德，我结草衔环也不足以报答。可是你要相信我，我是真的担心你的。知道你被摄政王回了清白，不能再嫁给二皇子，我很痛心的。你住嘴！姐姐，我只是关心你，你为什么要推我？啪的一声，你这个逆女，在外边鬼混多日，一回来就欺负你妹妹，我盛家就是这么教你的吗？叔叔，你没事吧？姨父，您别生姐姐的气，刚刚是我自己摔倒的。你别提这个逆女说话，不知羞耻的东西，我恨不得没有她这个女儿。父亲的礼，我不过是被请进摄政王府，帮摄政王治了几日伤痛，怎的就不知羞耻了？我是逆女，那盛蝶衣是什么？是让父亲满意的乖女儿吗？可正是您的乖女儿，瞒着我们所有人与外男暗通取款，入胎暗结，这传遍了全京城的风流韵事，父亲竟是半句也没听见吗？还是您即便听见了，也故意装傻，偏心盛蝶衣？是我的错，可姨父，我真的没有故意想要做那样的事情，我是被他给……什么？蝶衣，你竟然真的有了孩子的父亲是谁？他欺负了你，可说了要娶你啊！什
说过了的，姨父姨母，你们放心，我孩子的父亲身份贵重，他已经回去与家中父母商议，很快就会到盛家来提亲，娶我过门的。这就好，是我没有照顾好你。你这孩子自小就单纯，想来也是不知道这么做的后果有多严重的。好在那人是个有担当的，既然是要成亲的，这孩子早一点是来，晚一点也是来，你就回府好生养身子吧。至于嫁妆，我蝶衣小姐可真厉害，这就把自己嫁出去了，想必是提前给自己准备好了嫁妆的吧。上一世盛蝶衣用的也是这么一招。当他被严北征锁在摄政王府之后，严子夜上门提亲，声称对盛蝶衣仰慕已久，非盛蝶衣不娶，而盛蝶衣呢，却摆出一副绝不抢姐姐姻缘的模样，为表心意，还演了一场撞墙自杀未遂的戏码，说是要终身伺候父亲母亲。父亲母亲大为感动，将盛家大半家产都给了盛蝶衣做嫁妆，父亲亲自送他出门，3位兄长轮流背他上花轿，娘家护着，夫家宠着，10里红妆镀红了京都多少人的眼睛啊！可是这一世，他盛蝶衣休想再从盛家拿出一枚一钱。都说这女儿家的嫁妆是定好了男家就开始准备的，蝶衣小姐准备嫁妆，又准备了孩子，如此万全的准备，奔着二皇子这么有身份的人家去，倒也不算差。可二皇子乃是当今皇后娘娘的嫡子，早在二皇子10岁的时候，皇后娘娘就明白白的说过，入二皇子府中的女子，即便只是做个妾室，也须得是自家清白、身份贵重的嫡女。你9岁就来我家住，因我父亲母亲疼你，这么多年也没少在你楚楚可怜的请求之下，带你去参加京都贵人们举办的宴会，以至于不知情的人都喊你一声盛儿小姐。这若是嫁个寻常人家，盛家也就认了。可你想做皇家儿媳啊，你的身份就必须被皇家人查得清清楚楚。等查出来你是出生克父，3岁克祖父祖母，5岁克母，6岁克全族的天煞孤女，做二皇子妃，你配吗？妹妹，今日见面上面传的消息竟都是真的吗？与那二皇子好上的人果真是盛蝶衣？自然是真的，我再荒唐也不会在家人面前说假话。盛蝶衣自小到大，我有什么好东西都会分你一份，有什么长脸的场合都会带着你一起去，大大小小的事儿都会与你分享。这么多年，我拿你当我的亲妹，自问也没有任何对不住你的地方。可你呢？你一边假惺惺的给我出一些烂招，让我不计后果和名声去追慕二皇子，一边背着我，背着父亲母亲，背着兄长，背着整个盛家去勾引二皇子。我从前总是因你的唆使做了一些荒唐事，好歹我追慕那个人是与我定过亲的，而你呢？你不顾羞耻，为了抢我的男人，不惜宽衣解带，无媒媾和，婚前有孕，如今还装得一副可怜模样，想要继续骗人。父亲母亲从前是女儿不懂事，瞧着二皇子有一副好皮囊，就被他迷了眼，做了一些荒唐可笑的事。如今经了事才知晓，人的心比皮子要来的贵重得多。不过就是个男人，若蝶衣表妹真想要，我让给他也无妨。便是他身份不够，我盛家就我一个女儿，认了他做蝶二小姐，给他个身份，让他能风光出嫁也无妨。可他骗我们，愚弄我们，还想利用我们往上爬，他这是什么？情难自控，情有可原吗？不，他这是居心叵测，是忘恩负义，是狼心狗肺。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是二皇子，二皇子是天家贵人，只怪我不敢反抗他啊！原来是二皇子强逼你。可昨日二皇子冲进摄政王府来找我，还道我不如你温柔似水，乖巧顺从，能随时随地满足他的需求，也不如你心灵手巧，善女工，亲手为他绣了3年的鸳鸯锦帕。盛元敬眼眸一沉，不可置信地盯着盛蝶衣。这个孩子啊，所有人都以为他是单纯良善的，却原来是包藏祸心的嘛。为了什么？为了踩着整个盛家攀权富贵，富贵荣华。盛蝶衣，你说叔叔说的这些事情是不是真的？姨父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对不起表姐，对不起姨父姨母，对不起盛家的大恩大德。可是我真的不是故意要破坏表姐与二皇子的感情的，我也没有想要伤害表姐，我只是二皇子那么好的人，我没有办法不对他心动。我和二皇子是两情相悦的。好一句两情相悦，说是连私下媾和、未婚先孕这种龌龊不堪的事情都能说成是两情相悦，那这世间好姑娘好儿郎之间的姻缘又算什么？盛蝶衣，别在我盛家门前哭，你穿得这么素白，哭得这么凄惨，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我盛家有心丧。我父母健在，家中兴荣，容不得你在这里哭丧。该死的盛家人，等着，等我成为了二皇子妃，等我成为了一国皇后，定要将盛家人臭皮八净，挫骨扬灰。姨父姨母3位表兄，请说表姐。事已至此，我知道不管我说什么，你们都不会相信我了。可是对于我来说，你们都是我最亲最亲的家人。如
如果因为我怀着二皇子血脉的事情让你们不高兴了，那为了求得你们的原谅，我唯有带着这个孩子一起去死。蝶衣，不要！提姆，我真的没脸再见你们了，你就让我和孩子一起去死吧。想死是吗？想死可以，但是麻烦你死远点，莫要死在我盛家门口。盛蝶衣，你既是想母凭子贵，该是清楚皇家血脉不容有失这8个字的意思吧？孩子未出生，你若是撞死在我盛家门口，是想要我盛家承担残害皇嗣的重罪吗？还是你只是想以死来要挟我盛家，让我盛家所有人被你欺骗利用个遍，还要为了保住你肚子里这坨肉，残害皇嗣，罪及3族啊！蝶衣他是要京都盛家的人也死光吗？上京说，你这个贱丫头，竟敢趁着本皇子不在，当街欺辱蝶衣，避开了严子夜的掌风，顺势甩出袖中的一根根针，踉跄着摔到了孟秋雨的怀中。二皇子，你又要杀我！银针上他抹了一点好东西，够严子夜喝一壶的。你这贱人，你敢对蝶衣下毒手，死不足惜！盛家所有人脸色都不太好。二皇子这是什么意思？二皇子骂谁呢？二皇子骂人之前，还请先查明真相。这么多双眼睛看着呢，我妹妹可没有欺辱什么蝶衣蝶裤的。盛蝶衣因与人私相授受，珠胎暗结，糟践了我盛家的好名声，自觉对不住我盛家这么多年对他的收养照顾之恩，才想要以死谢罪。可没想到他这肚子里怀着的竟然是皇家血脉。我家小妹不过是为了保住这皇室血脉，才劝说他们要做蠢事，怎么到了二皇子的眼里，就变成我家小妹欺辱他了？你们！燕子夜气的脸色都发青。蝶衣肚子里怀着的是本皇子的血脉，若他有半点闪失，本皇子灭你盛家满门。二皇子请慎言，既然二皇子来了，本侯倒是有几句话想问问二皇子。您昔年带着重礼来本侯府中，言明非本侯的女儿盛锦书不娶，本侯感念二皇子一片赤诚之心，方才答应让叔叔与二皇子定亲。谁知二皇子竟背着叔叔与我侯府的一个外来孤女暗度陈仓，如今连孩儿都弄出来了，这算是背叛，算是欺骗吧？该给本侯与叔叔一个交代吧。燕子夜愣了一下，这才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些过了，周围早就围满了人，已经开始小声的议论起来。侯爷，二皇子没有交代也就罢了，却还不分青红皂白的辱骂本侯的女儿，甚至刚刚还试图对本侯的女儿下死手，这是何道理？盛蝶衣虽是我侯府养大的，可我侯府可没有教他去勾引别人的未婚夫，也不知他肚子里的孩儿是怎么弄出来的，他的孩儿有什么闪失，关我侯府什么事？二皇子却道要灭我侯府满门，这又是何道理？还有，二皇子虽是天家贵子，享受天家尊贵的身份，可灭我盛家满门，那是皇帝才有的权利。二皇子纵有登临高位的野心，可没有坐上高位之前，我盛家满门，您怕还是灭不了。听到这些话，盛锦书只觉得自己上一世那颗千疮百孔的心又被这温暖填满了。他的家人是这样的好，瞧见他受委屈，宁愿冒着得罪天家贵子的风险，也要帮他讨回来。爹爹，您说这话可就小瞧了二皇子。如今朝堂上，大皇子体弱多病，3皇子边疆未归，4皇子伤了脸面，5皇子无心权力，只剩下2皇子距离那储君之位最近。或许真有那么一日，2皇子登上高位，惠博美人一笑就灭了我盛家满门呢。只不过当今皇上上至壮年，无病无灾，2皇子就这么早就将野心露出来，怕是有些不妥。我大兴王朝最重孝道，便是寻常人家也没有儿子盼着父亲早逝，2皇子这心思，这是好大一顶帽子扣下来。盛锦书，你别血口喷人，本皇子绝对没有那种心思。没那种心思？没有想要攀登高位的心思吗？2皇子是什么心思？那是2皇子的事儿，与我盛锦书，与我永安侯府，与我盛家满门皆是无关。然2皇子既然到我盛家来，认下了盛蝶衣与盛蝶衣肚子中的血脉，那么有些话我便也当众与2皇子说清楚了。3年前，2皇子亲口说仰慕我，非我不娶，你我定亲，因此我将2皇子当作未来夫君。但凡是2皇子欢喜的事儿，我都去做，以至于为了迎合2皇子的喜好，还落了个不太好听的名号，叫什么京都第一追夫浪女。可是3年来，2皇子一直背着我与盛蝶衣暗中往来，恩爱情深，狼心两薄，见异思迁。我虽难受被欺骗，却也不是拿得起放不下之。但我回府之前，2皇子说的让我做盛蝶衣应妾之事绝无可能。我盛家虽是商贾出身，却也是得皇上御笔亲封赐的爵。我身为盛家嫡女，纵然不为自己名声着想，也要为盛家名声着想，为天家名声着想。2皇子便是逼死我，也绝不会去给一个寄住在我盛家的天煞孤女做什么应妾。什么？让叔叔做盛蝶衣的应妾？我不同意，我绝对不会同意叔叔去给任何人做应妾的。娘亲，您放心，我今生今世不仅不会给任何人做应妾，我也不会再与2皇子有丝毫的关系。2皇子，我盛锦书虽不是什么烈女，然也容
容忍不了你和盛蝶衣如此对我。君休，我便弃。今日我便当众发誓，从此往后，我盛景书与二皇子颜子夜再无任何关系。这一辈子，我盛景书都不会再与二皇子颜子夜有任何男女感情上的纠葛。若为此事，断手断足，死无全尸。你盛景书，你当真想好了要与本皇子彻底断了关系？本皇子告诉你，昨个晚上父皇已经拟旨封本皇子为储君了，明日大朝会就会宣布此事。本皇子虽然你以应妾身份入我府中，但只要你能为我生下男孩，就如蝶衣这样，本皇子是可以将你的身份往上抬一抬的。你是侯府嫡女没错，可满京都的人都晓得盛家的爵位不过是用钱捐出来的，你的身份也算不得有多么的尊贵。更何况蝶衣是有才情的，而你诗书不通，胸无点墨，也就是本皇子不嫌弃你的出身才给你这样的位置。盛景书，你该知足。二皇子，不管你是二皇子还是别的什么身份，侯府都不会把女儿送到你府中。你喜欢盛蝶衣，你就带着盛蝶衣走，马上走。我们侯府的女儿便是一辈子不出格子，我们侯府也养得起。是我对二皇子半点心思都没了，而且我们盛家庙小，怕是伺候不好怀着天家金贵血脉的大佛，还请二皇子即刻将自己女人和孩儿接走安置。自此之后，我永安侯府与盛蝶衣再无半分关系。哦，对了，我与二皇子之前定亲，乃是被皇上过问了的。明日大朝会，还请二皇子将解除婚约之事与皇上言明，让你我之间断得干干净净，再好好的将盛蝶衣接入府中，莫要让自己血脉流落在外，沦为了姨父姐姐，你们竟要将我赶出家门！姨母姐姐，是蝶衣错了，是蝶衣自私，是蝶衣贪婪，是蝶衣迷了心窍，不知羞耻的抢了姐姐的男人。可是蝶衣真的没有想要伤害你们的，蝶衣也是有苦衷的呀。是，自从我到了盛家，盛家的所有人都对我很好，我心里是充满了感激的。可是我的名字到底是没有写在京都盛家的家谱上的，我不算是盛家的人。这么多年了，我看似是盛家的小姐，可我其实连盛家的婆子丫头都不如。那些婆子丫头或是盛家的家生子，或是卖身给了盛家，都算是盛家的人。可我呢，我不过是一朵断了根的浮萍。今儿盛家怜悯我，给我一处容身之地，给我几口饭吃。明日里姨父姨母老了，兄长们心腹进了门，还会继续待我这么好吗？姨父姨母兄长们，姐姐，我就是怕呀，我就是慌呀，所以我才会不择手段的为自己谋求一份好的姻缘。可是我年纪还小，平日里去的也都是姑娘家的宴会，我见不到比二皇子更好的郎君了。二皇子他是大兴王朝最好的郎君，我瞧过了他，哪里还能看得上别的郎君了？我也是情不自禁才……这让一向吃他这套的颜子夜更是心疼他。蝶衣，你还怀着孩子，地上凉，快起来！你说这些话做什么？哪里是你勾引的本皇子，是本皇子看上的你。你放心，本皇子定然会对你负责的。离了你还有本皇子。他本想说离了永安侯府，忽然又想起自己母后让自己千方百计的靠近盛家人的目的，只能生生将中间几个字咽回去。这也让盛蝶衣更清楚自己不能失去盛家的倚仗。姨母，你是我娘的亲姐姐，我自小没了娘，这么多年一直将您当成我的亲娘，您就当是原谅走错路的女儿一回，就原谅女儿这一回。女儿求求你，不要将女儿赶出永安侯府。摄政王到。永安侯，你们家的人今儿怎么都站在府外？回摄政王的话，本府唱戏呢。这白衣戏子演的什么？哭丧？演技不错，叶明赏。是摄政王。颜北征满意的弹到了盛蝶衣的脑门子上。那戏子还不跪谢摄政王的赏？盛景书差点笑出声来。颜北征这招真的是让他好喜欢啊！盛蝶衣却气得整个身体都剧烈颤抖起来。臣女跪谢摄政王的赏。臣，你是谁家的臣女？谁家的臣女胆子这么大？摄政王没喊平身就自个儿起了，对摄政王不敬。这戏子嫌自己命太长。王叔，蝶衣是永安侯府的女儿，是侄儿的女人，她肚子里已经怀着侄儿的孩儿。若是她哪里冲撞到皇叔，侄儿替她与皇叔赔个不是，还请皇叔莫要与她计较，以免我皇室血脉有事。啊，皇室血脉？可是怎么办？皇叔这个人呢，最看不顺眼的就是皇室血脉。活人本王都忘了杀了多少了，一个戏子腹中尚未成型的野种，皇室血脉。二皇侄啊，皇叔昨儿晚上才与皇帝说你是个好的，让皇帝选你做储君。今儿就听了一路关于你的风流艳事。叶明，去再跟皇帝说说，二皇子私事缠身，怕是2-3年内都无心正事。立储的旨意撤了吧。颜子夜像是被晴天霹雳击中，整个人都僵在了原地。是摄政王让父皇立他为储君的，可摄政王又要让父皇撤了他的储君的旨意。皇叔，侄儿要美人不要江山，二皇侄有出息啊。摄政王，之前叶明说你去处理公务了，我还以为你不来了。扶着本王，本王头疼。摄政王可是救急未愈。快迎摄政王入府歇着，请御医过来。不必了，本王进侯府缓缓便好。摄政王请。侯爷，
蝶衣，王爷，盛蝶衣的确是我家里人，他知道母亲一旦心软，暂时就无法将盛蝶衣赶出永安侯府了。那不如就由他来将盛蝶衣留下，他来出这个头，既能避免父母惹得严北征不开心，还能趁机再踩盛蝶衣和严子夜一脚。若本王没记错，永安侯与夫人只生了一个女儿。是我爹爹和我娘亲给我生了3位兄长，却只得了我一个女儿。盛蝶衣，她是我母亲娘家妹妹的血脉，因着家中父母亲族皆亡，自小就寄住在我家中，与我姐妹情深，未曾想却算了，想要走的，留下来也不是真心的。王爷，我能不能求个恩典？本王头很疼，我尽快。蝶衣表妹，摄政王许你起身了。该死的，为什么是圣姐说喊我起身？这是恩典吗？不，这是在踩我的脸。将满满的嫉恨与恶毒都压在了阴暗处。姐姐，你真的肯原谅我了吗？姐姐，你骗我，欺我，利用我，我不可能原谅你。你婚前失贞，珠胎暗结，闹得满城皆知，我盛家满门脸面都被你给毁了。若还让你做我盛家千金，我便不必嫁人，以后莫要喊我姐姐。这是断了盛蝶衣借永安侯府和盛家抬高身份的路。叔叔，不是娘亲，爹爹，3位兄长，想来二皇子会把蝶衣表妹送回他院子里去的。我们快回府吧，摄政王脸色不大好。对，摄政王快请。听闻今日是大哥将小妹自摄政王府接回来的，那小妹自摄政王那里，小妹没说。那你是在哪里见到小妹？当时是什么情况？当时忙将他去跪摄政王府门的事儿细细的说了出来，但说到后边，他忽然意识到了什么。摄政王他怎么了？是大哥，他把咱小妹怎么了？你倒是说呀！不是，小妹说摄政王没欺负他，但当时摄政王让我带小妹归家的时候，他喊我大哥。这不会吧？大哥，一定是你听错了。好吧，你是我们大哥，你不错。可那是名满四国、权倾朝野的摄政王，他喊你哥，不可能。大哥可千万别这么说了，真落到摄政王的耳中，我们盛家满门都会遭殃。可是我听得真的。小锦儿，盛承义、盛承信、盛承洛是你3个哥哥的名字吧？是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他们一直盯着本王，似乎不太欢迎本王来做客。刚好本王瞧他们也不怎么顺眼，本王想要……不，你不想。在本王面前护着你兄长。怀瑾，我的意思是，我3位兄长就是面相不如怀瑾你讨喜，看起来有些严肃，但他们是欢喜你来的，非常欢喜，和我一样的欢喜的。是吗？那他们盯着本王的后背做什么？他们仰慕你啊！大哥习武，你善战；二哥做官，你善谋；三哥经商，你多智。他们就是想从你身上多学1、2。如此说来，本王往后倒是可以指点指点他们。这是自然，兄长们求之不得。摄政王，您请上座。本王今日是客人，没有做主人家位的道理，本王就坐在这里了。小锦儿，将本王扶过去。摄政王，这万万不可。臣是王爷随意。摄政王，洛自从跟着家父经商，小赚了些金银，军中开支大。若摄政王不嫌弃，洛愿将所有金银送入军中。摄政王意下如何？若摄政王应允，洛3日之内就能点清数额，呈上清单。有多少钱？100万。摄政王，洛愿将100万两黄金捐给军中。盛承洛比他小3岁有余，这么小的年纪，坐拥100万黄金私产呢，倒算得上是个经商的天才了。你是个有钱的。摄政王，昔年信参加科考，进入仕途，便立志要做个纯臣，上为君王谋，下为百姓谋。摄政王守土护疆，乃是大兴的脊梁。臣敬仰摄政王已久，若摄政王不嫌弃信，只有些许薄才，若非违背君王及律法道义之事，摄政王但有任何事需要信来做的，信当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这算得上是誓死表忠心了。你是个有心的。摄政王，我是个粗人，不如我家2弟聪明，也没有我家3弟那么会赚钱。但我自小习武，一个人打10个8个的打不过，打3个5个的还勉强能行。怎么，你还真想与本王比武？摄政王误会了，我有自知之明，我不是摄政王的对手。我的意思是，摄政王可以带我去战场，我愿意给摄政王做个马前卒，为守卫大兴冲锋陷阵，哪怕死在战场上，马可裹尸还，我盛承义也无惧。你有大将之才。那摄政王，摄政王，叔叔是本侯最小的孩子，打小家里人都宠着他，才将他宠坏了。本侯不敢让这孩子再继续给摄政王添麻烦，还请摄政王。侯爷，是摄政王请吩咐。侯爷想多了，本王不觉得小姐儿麻烦。严北征伸出手往下压了压，示意盛云静等人坐下。侯爷，是。盛云静等人又站起来。侯爷觉得本王如何？摄政王文能治国，武能安天下，风姿卓绝，睿智英明，我等倾其一生也难以望其项背。今日得摄政王登门拜访，我永安侯府蓬荜生辉。侯爷言之有理。这是他的岳父夸他，就是肯定他，他高兴。侯爷坐，大家都坐。摄政王笑了，难道摄政王喜欢听漂亮话？那从前有人奉承摄政王，却被摄政王派人割了舌头，是怎么回事啊？那盛云静等人再次站起来行礼，还能不能好好说话了？你吓到我父母兄长了。你们坐下。盛云静吓得咚的一声坐在椅子上。严北征，你这么大声做什么？叔叔，咚一声跪在地上。你怎能直呼摄政王的名讳？
还不马上跪下向摄政王认罪？摄政王，是我叫你无方，我的女儿还小不懂事，摄政王别和她计较，我愿意代女受过，请摄政王降罪。孟秋雨和盛家三兄弟也都跪下了。怀瑾，他们胆子小，你对他们温和些好不好？都起来吧，本王是本王做的不好。摄政王这是在向他们道歉。摄政王是个会向人道歉的，还说做的不好。爹爹娘亲大哥二哥三哥，摄政王让你们起身，你们就起吧。他今日过来没有那种意思。本王今日来侯府拜访是客人，不注重那些虚礼。盛家的诚意，本王已经清楚了。但如今并非战时，本王不需要马前卒。夜月是摄政王。世人皆知，本王有3把剑：玄光、龙吟与弑神。这把剑便是玄光。玄光是一柄重剑，乃是我外祖用早年于昆山得到的一块天外玄铁铸造而成。本王今日将玄光送给大哥，大哥可勤言武艺，熟言兵法。他日玄光再现，为国为家。龙吟斩逆贼，玄光定死将，弑神平天下。这3把剑是天下习武之人的梦啊，他竟能拥有其中一把，怎么回事？严北征为什么将玄光剑送给大哥了？这是前世绝对没有过的事儿。前世严子业污蔑盛家通敌叛国之后，大哥拦在府门口，就是被严子业手中一把名剑断了佩剑，砍下了头颅。可若是当初大哥手中的剑是玄光，严子业怎可能断了大哥的剑呢？本王在边疆整整10年，为大兴构建的万里防御固若金汤，15年内不会再有不长眼睛的东西犯我大兴。是以三哥可放心的将生意做大，扩展水上运输线，将盛家的商业版图从江南扩张到海上，或穿过西北的一些小国，走向更远。盛三公子，这本书名为《八荒列国志》，是谢家历代人走遍4国天下绘制而成，从不外传。是传说中一策知天下的八荒。这本《八荒列国志》是4国天下的君王都费尽心思想要得到，而没能得到的，却被严北征送给了他来经商。二哥在朝为官，若是想为国为民谋福祉，单单靠着一腔热忱，怕是不成的。本王虽回京都还没有多少时日，倒是已经听说了二哥因性情刚烈得罪重臣，因言辞冷硬惹同僚排挤的事情。纯臣为官亦有道，二哥还是先拜个老师吧。盛二公子，这是鬼谷山的入山令牌，公子持此令入山，便可拜谷先生为老师。不过谷先生规矩森严，一旦收徒，哪怕是外门弟子，考试不够格也是不能够离开鬼谷山的。当年摄政王是亲传弟子，用了半年；越国丞相是内门弟子，用了50年。摄政王有位大师兄也是亲传弟子，直到老死都没能走出鬼谷山。看来本王的礼物3位兄长都很满意，那么你们的妹妹本王就带走了。严北征忽然弯下腰，将盛锦书打横抱起来，就准备出门了。严北征，好，我跟你走。摄政王瞧不上义，觉得义不配做摄政王的马前卒，是义本事不济。但摄政王应该听懂了义的意思，义请求摄政王放了义的妹妹，义的妹妹是无价之宝，玄光再好也没有妹妹好。摄政王想要用玄光剑换义的妹妹，义不换，信也不换，一事不治，何以治天下？一家不护，何以护万民？信有将这一腔热血洒在大兴的志向，便是处处碰壁。信亦初心不改，可信不是圣人。信为官亦存有3分私心，若是信连自家的妹妹都护不住，信不仅不配为官，亦不配为人兄。鬼谷山门太高，摄政王还是另择他人去攀登。洛是个商人，摄政王商人谋利重金银，可洛有野心做4国天下的巨贾，亦不过是为了盛世求安，乱世求存，为了能让家人过上好日子。若是要为了区区商路卖了洛的亲妹妹，洛成了一身铜臭狼心狗肺之人不要紧，还会让摄政王背上逼迫良家女子的恶名。洛请摄政王慎思，他的哥哥是世间最好的哥哥。怎么你们非要与本王撕破脸皮？你们可知道本王9岁开始，这世上不肯顺着本王意愿的人全都会死得很惨。本王要带走的人你们也敢拦？不怕本王剁了你们的脑袋？摄政王，我们3兄弟不自量力，的确想要拦一拦摄政王。如我们兄弟还活着，摄政王就不可能将妹妹带走，除非摄政王从我们兄弟的尸体上踩过去。盛家比不得摄政王权倾朝野，比不得摄政王威震9州，比不得摄政王誉满天下。人神有神道，鬼有鬼道，盛家商道没有1万也有8000，总有摄政王想不到的道，总有摄政王防不住的人。摄政王纵使是神，欺辱我家妹妹，我盛家灭亡之前也有能力撕一撕摄政王的脸面。侯爷与夫人呢？若摄政王能恩赐我活下来，我便活下来给我夫人、我的儿女收尸，我会把他们就葬在侯府中，关进府门，为他们守一辈子的墓。本王是个怕麻烦的人，也不喜欢人多。父皇爱办宴，本王小的时候，父皇常抱着本王参宴。父皇说人多热闹，就请了本王的哥哥姐姐们都过来。可这人多了呀，心思也就多了。本王陪父皇参加10场宴会，就面临10场死局。本王讨厌人多，就想办法弄死了几个，果然清静了些许。世人说本王杀兄弑姐，弑杀成性，其实都是真的。你们瞧，如今的大兴，除了座上的皇帝，那些个让本王讨厌的人，不都消失得干干净净了吗？摄政王，我父母兄长无意与您作对，求您宽恕他们。您想要我，我马上跟您回府；你想对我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你想将我锁在摄政王府一辈子都可以。叔叔，小妹，小锦儿，你终于忍不住了，能忍到现在，小锦儿还真够优秀的。不过，小锦儿知道本王今日是来做什么。
么的吗？要你父母兄长的命？怀瑾，我承认，我怕你，怕你伤害我，怕你伤害我的家人。怀瑾，我也怕你伤害你自己。我答应了会陪着你，我没有反悔。生气不好，生气伤人伤己，你不要生气。盛景书慌忙用自己的唇堵住了他的。男人微微一愣，下一瞬，那阴冷嗜血的杀意退得干干净净。盛景书稍稍松了口气，他又转对着盛承义、盛承信、盛承洛说道：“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你们怎么还跪着呢？快起来！王爷他刚刚是在和哥哥们开玩笑呢。你们不知道，我可是王爷自己人，王爷对自己人是极好的。若他果真杀了你们，我会很难受，他是舍不得我难受的。王爷，您说是不是？至宝难得，情谊更难得。都起身吧。摄政王，那我家小妹……小锦儿，本王说了，本王讨厌人多，尤其是讨厌逆着本王的人多。怀瑾，你别多想了，我父母哥哥们不是要忤逆着你，他们只是偏爱我，只是……嘘，小锦儿，你可知话说的越多，就越容易出错。看在你的理由让本王勉强满意的份上，本王就再信你一回。永安侯，本王虽不喜人多，但对本王的小锦儿好的人，本王就认了。永安侯，本王要做你的女婿，你可有异议？什么？你有异议也没用，本王不是在与你商量。永安侯，你的女儿盛锦书很不错，本王这么多年就只看上了她一个人。本王看上的人，你愿意嫁也得嫁，不愿意嫁也得嫁。原本她人都到了本王府中，本王是不愿将她再还给你们的。不过本王虽不重规矩，也不想她被人诟病。那就这样吧，自今日开始，小锦儿就在盛家待嫁。本王今日来，就算是先认个亲。待本王回府之后，会准备聘礼送过来。钦天监择定大婚吉日后，本王会再与大家商量大婚事宜。所以摄政王送来重礼，既是试探我兄弟三人是否有资格拥有这礼，亦是摄政王给的认亲礼。二哥可以这么认为。哥，三弟都起来。父亲、母亲、三位兄长，我知道这件事对于你们而言有些突然，没能提前与你们商量，便将事情定下，是我的不是。然你们也知道我的性子，若是我不愿，定会闹得天翻地覆的。摄政王他就是性子冷了点，也不屑与人解释，这才让外人将他传得不好。可他手握重兵却不重权，宁振四国而不夺武，誉满天下而不自傲。比起某些只做了一点点好事，就恨不能大家将他奉若神明，用了龌龊手段也要爬上高位，表面斯文良善，内心里狠毒残忍的伪君子，不是要好了太多太多吗？大哥说忠君为国，愿马革裹尸。大哥如今20又3，站在京都皇城的繁华里，遥望边疆4域的方向，英雄气长。可摄政王身高尚不及马背，便上了战场，从一个孩子成长为一代战神。大哥想做的事儿，摄政王做了。三哥说盛世求安，乱世求存，为何要把盛世求安放在前头？不过是因着咱小时候那种整日担惊受怕的日子早已过去。当年先帝驾崩，京都血洗，为了我盛家的钱，天家贵子、皇亲国戚明里交结，暗中威胁，逼得爹爹不得不拆了府门，以示盛家不与任何一方私下暗谋。可还是没能避免他们随便抬来1、2箱所谓的聘礼，便要将尚不知事的我称为贱妾。因我出身商户，做个良妾都不配，我还被几人争来抢去。他们在盛家张牙舞爪，恨不得将我大卸8块，每人分去1块。幸好那些人都没有睁眼。那一年众人眼中还是个孩子的摄政王从鬼谷山走出来，铁血手段镇压群魔，让他们再无作乱的可能。他仁爱百姓，为抽拨百姓一丝半缕，不贪高位，力挺当今皇上登基，带兵出征，平大兴外乱。而后10年，那些黑暗与血腥的日子才渐渐远去。二哥的、盛家的，我们所有人的盛世才慢慢到来。三哥，您说一家不护，何以护万民？若当年之乱结束的再晚一点点，我盛家早已不复存在。说是摄政王护了我盛家，护了京城皇城，有何不为？这10年内稳外安，他亦护了大兴千千万万的人。我从前仗着你们宠爱，养成了骄奢荒唐的性子，被眼前虚假的浮华迷了眼，欢喜上二皇子那种华而不实的伪君子。直到因背叛与利用刺伤，才清醒过来，知道自己真正该做什么，想要的又是什么。摄政王真的很好，他护着大兴，护着百姓，也护着我。他不嫌我不是世家贵女，没有高贵气质，不嫌我胸无点墨，不懂诗书礼仪，不嫌我外表平凡，不是倾城颜色。他想娶我，而我也想嫁他，还请父母以及3位兄长成全我们。锦儿很好，我想娶她，终此一人，白首不离，请岳父岳母、大哥、二哥、三哥成全。好，本侯答应你们的婚事了，如此甚好。叔叔，你到我这边来。盛景书看了眼严北征，这一眼取悦了他，总算知道如今是他的人，做什么都要向他报备了。去吧。娘，你多日不归家，我还以为你心里已经没有我这个做娘亲的了呢。算了，你这孩子也确实是被我们宠坏了，还知道回来就行了。你如今既是要嫁入摄政王府的人，便不能再像以前
前那般由着自己的性子胡来，吃穿用刑都该学着讲究起来。看看你今日梳的这个头，这么难。锦儿的头发是本王梳的，岳母觉得本王这梳头的本事可还行？行，自然行。他甚至都忘了问严北征为什么会见到盛锦书披头散发的模样。好啦，娘亲、爹爹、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以前的事儿我们都说好，以后就不必再提。女儿不管是在家中待嫁，还是入了摄政王府，都永远是你们的女儿，你们的妹妹。我们一家人还有的是时间。但王爷今日过了，对府中不熟悉，我想陪他到处走走，再留他在家中吃饭，可好？夫人，麻烦你去厨房交代好。好，我马上去。等等。谁打的？王爷，我没事的。他刚刚一直都有小心的将这半边脸藏起来的，但因到了母亲的身边，一时忘了。本王问的是谁打的？盛云静身子僵住了，只觉得自己手掌无比滚烫。这是我怀瑾，这只是个意外，但我现在很疼，你能不能不要发火？你一发火，我就觉得更委屈了。我先回我院子，你跟我一起去。我房间里有外伤用药，你帮我擦药好不好？这男人占有欲太强，他的东西是不许旁人动的。他猜他的脸也是属于严北征的东西之一，所以他会动怒。下一瞬，严北有意弯腰将他抱起，大步离开厅堂，朝着盛锦书的院子走去。严北征蹲在他身前，往他脸上抹药膏。怎么，你伤了本王的东西，本王还没与你生气，你倒给本王脸色看。我哪里伤了你的东西啊？你是本王的，脸是本王的，眼睛是本王的，鼻子、嘴巴是本王的。王爷，你我已是有名有实的夫妻，我自然是你的人，可你心眼儿小。本王的心眼儿倒是的确的小。小锦儿，本王的东西容不得任何人伤，任何人碰。你身上的每寸肌肤、每一滴血、每一块骨都给本王好好的护着，若再有损伤，本王绝不会如今日一般算了。而后恶狠狠地吻上了他的唇瓣，直到窒息的感觉上来，他差点晕过去。严北征见他状态不对，连忙放给他，他这才大口大口的喘息。蠢，记住，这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再有下一次，不管那人是谁，本王杀无赦。好好歇着，本王准备好聘礼再来看你。严北征已经站在了盛家的花园里，夜月过来，恭恭敬敬的行礼。说吧，谁打的？是王妃的父亲永安侯。夜月将自己查到的整件事情经过细细的说了一遍。明日大朝会后，让皇帝留永安侯用膳，午膳吃河虾，晚膳吃蜂蛹，再教一教本王的岳父夜路难走。永安侯对河虾和蜂蛹过敏，这还是他查到的。王爷，可您跟着王妃走了，该是答应了王妃不再计较这件事的。您要接王妃回府，那么对永安侯会不会不太好啊？本王的确答应了王妃。夜月，你觉得本王做了什么？请本王岳父吃河虾、吃蜂蛹的人是皇帝，叫本王岳父夜路难走的人，要不然你来。这还是他们威风凛凛、嗜血阴寒的主子吗？不，主子该是运筹帷幄、指点江山、睥睨天下，怎么会用这种小心机呢？那就你来吧，打得聪明些，骨头不能打断，不能留下任何痕迹，重点打脸。他迈开步子，优雅的走远。别，爷，是成王，这任务太重要了，要不然还是让叶明来。或许是到了熟悉的家，这几日盛锦书都睡得很好，但是这一日睡觉之前，他总觉得有什么事情被他忽略了，于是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后半夜，外边就飘起了雨丝，轰的一声，春雷炸响，那雨丝顷刻间变成了瓢泼大雨。盛锦书猛地惊醒，他想起哪里不对劲儿了。上一世这个时候，正是严北征对他控制最疯狂的时候，他把他拖回摄政王府，没日没夜的折腾他。但忽然有一晚，他没来，自己便悄悄的往外跑，被府中侍卫发现抓回来。他以为严北征知道之后，很快会来对他进行新一轮的折磨。可一连3天，严北征都没出现。后来他才知道，这一晚严北征出了事，他被刺客伏击，重伤昏迷。虽请了神医贺九明来救，却还是落了疾，不能动怒，否则便会心痛难忍，咳出血来，终生不愈。秋实，你进来，他要去救严北征。小姐，怎么了？秋实，你听我说，我有非常重要的事要出去一趟，你拿一套你的衣裳给我，再拿一把伞，别惊动旁人，我不想让大家发现。小姐，你要出府啊？这么晚了，而且外面还下了那么大的雨，有什么事不能等明日？不能。秋实，我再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今后我做的任何事，不要问为什么，照做。是，小姐。那小姐你要小心啊。好，说是我明日一早还没回来，有人来问，你就说天刚亮的时候，摄政王将我接走，旁的你什么都不知道，记住了。叶明，怀瑾在哪？王妃这个时候，王妃怎么会来？是跑来看王爷的吗？王爷在寝殿。不，王妃，王爷今日有重要的军务去处理，还没回来。他想起王爷倒下去的时候是下了死命令的，他重伤消息绝不能让王妃知道一丝一毫。你别瞒我，我都知道他伤得很重，恐有性命之忧，带我去。不行，王妃，摄政王吩咐了，今晚不想见您。我也会医术。盛锦书扔下这几个字就进了主院。叶明，他中这暗器多长时间了？王妃，王爷中这该死的暗器足足1个时辰了，流了很多的血，属下尝试将常用的一些止血药都用了上去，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如果王妃懂医术，您赶紧先帮王爷止血吧，再这样下去，王爷会血尽而亡的。盛锦搜摸出了一把刀子，朝着严北征的伤口刺去。盛锦书，你想做什么？别以
以为这点小恩小惠就能收买我。盛姐说，别忘了你已经是主子的人，主子对你那么好，还给了你正妃的位置，这次也是因为你才被暗算了。你如果敢趁机对主子下毒手，松手！他竟醒了。敢碰晴儿，一根汗毛，本王灭了你！站在他床榻边的女人忽然一弯腰，将一粒血色的小药丸子生生塞入他嘴中，那只带着冷意的冰冷小手还捂住他的嘴，别吐也别吞，压在舌下。怀瑾，我是你的妻，你说过我们要一辈子在一起，我不会害你。若是将自己性命交于他手中，他只需给他心脏处再来一刀。好，你来，晴儿，本王相信你一次，你莫要辜负本王。王爷，别！叶明质疑王妃，杀无赦。是主子。王妃，二皇子和圣蝶一花重金买通了暗血楼的人刺杀你，王爷得到消息后赶过去，在圣父的后巷以一人之力斩了暗血楼的10大高手，又因为暗血楼的楼主假扮成您误导主子，主子这才受到袭击。那前世颜北征也是这么被伤的，被伤成这样仅仅是因为他。颜北征，杀手扮成我你就掉以轻心了？你怎么这么笨？欠他的越来越多，他该如何还？盛锦书怎么回事？他把真相告诉他，是让他对主子好点的，可他竟连名带姓的骂主子，还说主子笨。这世上有人敢骂主子笨吗？颜北征的脸色也黑下来。他这是嫌弃我了。疼吗？他微微皱了皱眉。叶明，你现在去做3件事：第一，去找叶明珠，越多越好，务必将内殿照得亮如白昼；第二，给我准备酒，越烈越好，在外殿烧水，用银壶烧，用怀瑾平日喝的君山云间的无根水，保持滚烫，我要用的时候随时给我。第三，派人去催贺九明，我需要他的帮忙。上一世他被圣蝶一和周水碧利用，觉得治病救人太累，继承天一谷风险太大，只需靠着盛家钱财就能安稳享受，又被颜子夜欺骗，一颗心全都扑到了怎么追男人身上，直到死也没能将天医传授的医术展露出来。但这一世治好颜北征，就是他开启医术救人的第一步。怀瑾，我要用刀子将这暗器挖出来，会很疼，我稍后会给你用一些福马散与让你沉睡的药，你好好睡一觉，醒了就会好起来。本王从不用麻沸散与昏睡药。不行，这2样药你必须用，我知你能忍痛，即便是我在你身上下刀子，你也不会吭半声。然那铁球上层层布满倒刺，这些倒刺细细刺入你的皮肉中，勾着你的血管与静脉，且几乎贴着你的脏内。怀瑾，我不怀疑你的毅力，然人的身体是有一种本能的颤抖的，我处理这些倒刺的时候，你即便只是轻轻颤动一下，也会割裂血管或是静脉，给你的身体造成不可逆转的损伤，而这种损伤是终身难愈的。另外，你流血过多，说是不能通过沉睡补充一点体力，想要尽快恢复恐怕会很难。当然，还有一种原因，盛锦书没说，颜北征流血太多，必须补充血液，可天甲最重血脉，用别人的血给他，他必定会反对。所以为了让他能够接受的舒服些，他打算用自己的血给他，这绝不能让他看到。麻沸散本王可以用，只准用在伤口处，昏睡药本王不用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好，这是我师父当年用数百年的灵芝、野山参等10余天材地宝配制出来的灵药，你喝一口能恢复些体力。颜北征嗅了一下，小小的抿了一口，这瓶中的药与他之前扔到嘴里的药作用起来，就是效果最好的昏睡药。没多久，颜北征便察觉出有些不对劲儿。锦儿，我瞧不清你了，让本王瞧清你。你失血太多，虚弱导致的，我就在这儿，我会好好治伤。你累了，先睡一会儿吧。好，不对，盛锦书，你算计本王。算计本王，一句话没说到最后，男人意识便陷入了沉睡。这算是他2世加起来第一次赢了这修罗王。颜北征，我这一世选择的是你，也莫要让我失望。天一13刀，您是师叔？我与你师父灵耀是天一的嫡传弟子，论辈分，你的确是要喊我一声师叔。天一谷灵耀门下弟子贺九明拜见师叔。天一13刀现世，天一谷将再次誉满4国天下。师叔，叶明，我让你准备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你来帮我递刀子。是师叔。数10颗夜明珠将内殿照得连一根细细的头发丝儿都能看得清楚。主子独具慧眼，发现的是真明珠。盛锦书这个王妃，她认了。师叔，成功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暗器上有毒，加快心口处的血液往外流。我们已经耽误了太长时间了，怀瑾的血已经超过他能承受的范围，随时都会。我告诉你姐要怎么配，你用最快的速度配好。我会把我自己血管割开，将血液补充给怀瑾。这件事天知地知，我和你们知，不可让怀瑾知道。我不是在和你们商量，你们必须听我的。王妃，混淆皇家血脉，这是逆天大罪。你都喊我王妃了，我便是天家媳妇，我的血不给我夫君有何不可？若今日补血之事泄露出去半分，贺九明门规处死，叶明家规处死。我去配药。王妃，需要稍微歇一会儿再继续吗？不必，谁也没有注意到，原来还需要很长的时间才会苏醒的颜北
漳靠着强大的意志力提前睁开了眼，一眼就注意到他和盛景树之间那根特殊的管子，血在管子中流动，从他的身体流到了自己的身体之中。严北漳愣了一下，脸上就腾起冰冷的寒气，但不知忽然想到什么，这寒气又霎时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重新闭上了眼。盛景树感觉到自己即将因失血过多而昏迷之前，及时将自己手腕上的血口子压住，停止给严北漳补血。叶明，王妃，你有什么吩咐？属下马上去办。摄政王这边我已经检查过了，他很好，但我有些累了，天也快亮，我不能再继续待在这。你找2个信任的人将我送回永安侯府。如果摄政王明日醒过来问，就告诉他我在府里等他，你盯着点，他身子好些了再让他来找我。等严北漳身子好些，他手腕上的伤也好的差不多，以血补血的事儿被发现的可能性会更小。属下明白王妃的意思，王妃放心去歇着，属下会处理好善后。叶明，你是怀瑾最信任的人，你办事他放心，我自然也是放心的。莫要忘了，有些话该说，有些话不该说，不该说的话一个字儿都别往嘴巴外边放。你怎的来了？你心口处的暗气刚刚取出来，须得好好温养着，不可以跑来跑去，不可见风，更不可动武，否则是会留下很严重的后遗症的。我走的时候不是交代叶明让他盯着你吗？贺九明也该守着你呢，他人呢？怎会让你一人到我这来？你这伤，男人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严北漳，你听到我说的话了吗？盛景书被他盯得心中发毛，语气顿时软了一截。你是不是还有哪儿不舒服啊？我不是有意要骂你的，我只是担心你的伤。我知道，你放心，我坐轿子来的，并未动武。动武的是包括叶明在内的4大护卫，大半夜的抬着轿子从那院墙外飞进来，大耗功力不说，这会儿呢还在外边受冻。那你来我这做什么？我心口处疼得厉害，睡不着，且我想明白了一事，特来告知于你。他说着将盛景书身子压了压，示意他躺下接着休息。他不会是想和他一起睡吧？不会是想对他……你想要告诉我什么事啊？前段时间你总想从我身边逃走，是因为严子夜？不全是因为严子夜，主要不是因为严子夜。怀瑾，我们都已经是夫妻了，关于严子夜的事儿，你能不能与我心平气和的谈一谈？你说。我不否认我曾经追慕过严子夜，可也是因为我被骗了。严子夜惯会伪装的，将自己装成翩翩家公子的模样，这京都皇城多少人被他骗了。男人以为他是君子，是仁义无双、前途无限的皇家贵子，女人以为他是良人，是才貌双全、举世难寻到的好儿郎。便是如今他与盛蝶衣的龌龊事露出来，绝大多数人仍觉得他是被盛蝶衣勾引蛊惑，与他本身德性无损。怀瑾，我想说的是，我也是一个很寻常的人，与寻常人一样会被装饰华丽的表象所欺骗，只是与那些还在严子夜欺骗中的人相比，我更幸运，因为我已看破了他的伪装，知道他是怎样的人，知道他有着怎样狠毒的心。怀瑾，我说了要与严子夜撇清关系的，我会做到的。这段日子我不就是这么做的吗？我知道你还不能完全相信我，但我会做给你看的，你再等等好不好？等我将严子夜和盛蝶衣一步一步送进地狱的时候，让他们生不如死的时候，你就该知道我对他们有多么深重的恨。本王在等，否则你今晚不会躺在这里。是，所以我说啊，那个东西并不是我与你之间最主要的问题了。那个东西很好，严子夜就不配拥有性命，不配做个人。说下去。怀瑾，我与你之间位置悬殊太大，你是高高在上的摄政王，你在的地方就连皇帝也要避着你的锋芒，可我呢，出身商户，这么多年在京都皇城总是被人瞧不起，若是在背上勾引献媚摄政王的罪名，我可以不在意自己被人嘲笑奚落，但也不想因此连累我的家人。或许在你看来，我家人并不重要，他们自然不重要。攥着滔天的财富，不去收买人心，不去招募能人异士护着自家人，不去捏人把柄，金子都给出去了，却堵不住那些嘴巴，是他们没用。他们好或不好，都是我的家人啊，是我的父母生了我，养了我，是我兄长们陪着我长大。他们在，他们过得好好的，我活着才有意义。那我呢？我就不是你活着的意义了。盛景书，别忘，你是本王的，生是本王的。你当然是。若我此一生能活到80岁，前20年重心是我父母亲人，再20年是我的孩子，而后40年都是我的夫君。你独独占了我生命的一半，便是重中之重，这还不够吗？当然不够。家人、孩子都是些什么东西？他要的是他的全部，要他完完整整，只属于他一人。严北漳，我是个人，我不是附属于你的某个东西。是人就会有根，就会有牵绊，就会有各种各样的情绪，就会需要属于自己的选择和自由。可你却只想控制我，将你的选择和偏好全都强加在我的身上。我若是不遵从你，或是表现出一丝一毫的不愿意，你就像训练你的属下一样，用冰冷的、威胁的、可怕的方式，要将我训练的绝对臣服于你。你是本王的人，听本王便是应该。盛景书，你的选择和自由，就是趁着本王不在京都皇城，愚蠢的去追慕严子夜。盛景书，你是不是以为救了一回本王，就可以在本王面前肆无忌惮了？我怎么就肆无忌惮了？我想好好的与你说话，是你莫名其妙的又开始发火。
还有，我怎么就愚蠢了？就算我以前喜欢过严子夜，那也不过是过去喜欢一个人，喜欢有什么不对？他只是喜欢一个人，喜欢错了，他也很委屈、很伤心，并且付出了无比惨痛的代价。可喜欢本身有什么错呢？而且严北征，你到底为什么想要我？你想要怎样的我？是没有思想和没有灵魂的我吗？那你怎么不去要一条对你千依百顺的狗？严北征死死地盯着盛锦书那张过于苍白的脸。你果然还喜欢严子夜，你竟为了严子夜这么跟本王说话。盛锦书，是本王对你太好了吗？啊！你走。盛锦书只觉得自己的头昏昏沉沉的痛，喉间一口血上来，被他强压回去。你根本不想跟我好好的谈，我也不想跟你吵，你的伤不能动气，我病了也难受。你走。盛锦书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跟本王走！那你想要我怎样？你答应过我放过我爹的，可你一转身便让皇帝为难我爹，还把我爹打得鼻青脸肿。我去救你，只是不想让你逃，你却说我要凭着这件小事对你肆无忌惮了。摄政王大人，这世界上有人敢对你肆无忌惮吗？你觉得我不应该怕你，我应该亲近你、仰慕你，把你当成我的全部。可你随时都会爆发，随时都会满是杀意的逼向我，随时都像一只凶手要把我提起来一口咬碎。你让我怎么不怕你？我怕你，我还不能表现出来，说是让你瞧出一丝一毫了，你会更加雷霆震怒，将我生吞活剥。你觉得我蠢？对，我就是蠢，蠢到以为只要好好与你相处，你就会将我当成一个人，而不是一个任你把玩的物件。你走，我今晚不想见到你。最后一个字落音，盛锦书终于没忍住，噗的吐出了一口血来。锦儿，严北征冰冷嗜血还在，却又多了满满的紧张、关心与疼惜。这两种感情在他身上矛盾的存在着。我没事，生病了有些虚，很晚了，晚一请回吧。他犹豫片刻，脸上仍旧浮现出怒火，又担心盛锦书的身子，想起贺九明说的，盛锦书医术不比他差，他终究是将手伸了回来。春日宴后，本王会亲自到永安侯府来下聘。扔下一句有些冷硬的话，严北征才离开。摄政王，我家小姐最怕疼了。可他却割了自己手腕，放了那么多血给你。严北征脚下步子顿时一，他今晚其实是来告诉他，他想明白了一件事儿。他前段时间总是想从他身边逃走，他曾以为都是因为严子夜，现在知道也有他的原因在，是他的性子太冷，不懂怎么与女子相处。可他想要他的心是真的，这辈子只想要他一个，所以他想请教他，怎样才能让他心甘情愿将身心都交给他。这是他这辈子第一次请人帮忙。主子，您的伤，本王无碍。回吧，回府后马上让贺九明过来给本王看伤。他还担心他的伤，怕他疼，他就当他心里还是有他的，或许还是他待他的方式有问题，他再想想。严北征将信完完整整看了3遍。他给本王送了件锦衣，就想换本王去向他道歉。他好大的胆子！叶明只觉得冷汗直流。这世上有人敢让主子道歉吗？主子虽学富五车，博古通今，可是他认识道歉俩字吗？就这么一件破锦衣，就想让主子道歉？不可能。况且这锦衣是不是给主子做的，还得再看看。叶明这样想着，已经脑补了很多盛锦书被严北征折磨得死去活来的场景。锦儿，你最好不要让本王失望。严子夜愣住，腰身、肩宽、袖长、衣长，竟全都是刚刚好，像是盛锦书拿了尺子，专门量了他的尺寸才缝制的。叶明，再去给本王准备一身白衣，多准备几套，本王稍后过去挑选。他今晚要穿最好看的衣服，与他的小锦儿花前月下，煮酒谈情去。是，摄政王。怀瑾，你来了。怀瑾，外边冷，你快进来。知道冷还不进去？你给本王送的礼物，本王很欢喜。男人伸手捏住了他的手腕。就是说你为了做这件锦衣给本王刺破了手指头。一点小伤，不碍事的，也是我本事不济，做不得一手好女工。不过简单的缝几针，倒是将自己伤得不轻。既是如此，以后这种事情便不要自己做了。我家小姐若不做这锦衣，摄政王想让谁做？另外给摄政王送锦衣的那位小姐，就是什么另外的小姐？别胡说，说是累了便下去歇着。小姐，我没有胡说，小姐自己看，这里边装的就是那件锦衣，他们还说要拿过来与小姐做的比比针法。这秋实，你是在与我说笑吗？这么华贵张扬的盒子装锦衣，那人是巴不得所有人都知晓他在给男子做贴身的衣物哦。这锦盒里的锦衣是周水碧送给本王的。水碧送的？这不可能，水碧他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他知道我们之间的事的，而且他前些日子跟我说过，他有心仪的人，是温文尔雅的才子，如我二哥那般，所以我还打算等忙过这阵子问问我哥哥意思的。虽说怀瑾你倒也不是不温文尔雅，可他描述的心仪之人没有哪里是像你的呀。原来是他。小姐，您看看这盒子里的锦衣吧，可也是用红云锦做的，那红云锦您自个儿都舍不得
舍不得用，他来讨要，您就给了他，谁知道他竟……这的确是红云锦，可水碧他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啦？小姐，您就是太善良了，别人个对您好，您就加倍的对那个人好，也不管那人是真心还是假意。奴婢有些话实在是忍不住要说出来了，哪怕小姐今日觉得奴婢是在挑拨您和周七小姐之间的关系，奴婢也要说，那周七小姐自从跟小姐您做了朋友之后，从您这里拿走的好东西，奴婢数都数不清。她要钱，您给她送金子，送钱票子；她看上了您的头面，您忍痛割爱的送给她。她说您不懂得欣赏书画，您就把刚到手的薛大师的画作给了她。她嫌尚书府的茶太涩口，您就用荷香雪露款待她，她喝了还要拿。到现在整个尚书府都只喝荷香雪露，您成了给他们供茶的。小姐，奴婢还发现，但凡您喜欢的东西，周七小姐都是想尽了办法从您这儿得过去。您心软不忍拒绝她，她就变本加厉，什么都想要。她以前唯一没要的，大概就只剩下二皇子了。奴婢还以为这算是她多少还有点良心，可如今看来，可能是她早就瞧出了蝶衣小姐与二皇子之间的猫腻，觉得自己斗不过蝶衣小姐。前几天，她来管小姐要东西的时候，奴婢都快气死了。要了价值万金的首饰，还有那么多皮好布，还指明了要红布。寻常人家不嫁姑娘不娶儿媳的，哪里会刻意去准备什么红布？小姐说了没有，她还让小姐凑凑，逼得小姐没有办法，只能将剩下的半匹红云锦都给了她。谁知道她原来是瞧见小姐用红云锦做锦衣给摄政王，就抢在小姐前头做了件一样的送给摄政王。她简直是不知羞耻、可耻、可恨，比蝶衣小姐还可恨。原来他也是这样的人。原来我盛锦书最无能的事儿，竟是分不清人心好坏。就是将东西还回去。摄政王今晚来，原来是想让我与周水碧比女工啊，那就不用比了。我盛锦书手笨，比不得户部尚书周七小姐秀功卓绝。摄政王既然收了周七小姐锦衣，我做的那件想必也是入不了摄政王的眼了。那就请摄政王将那件锦衣还给我。我出身商户，家中父亲爵位不过是用钱捐来，比不得户部尚书府门槛高，贵气重。可我也不愿与曾经的手帕交共侍一府。摄政王即使要接受周七小姐，我与摄政王之间婚事就此作罢。我身子不舒服，要歇了。摄政王请回吧。还请摄政王回去之后转告周七小姐，盛锦书与她有禁，我永安侯府日后不欢迎她来。摄政王，叶明将军，请。秋实，他们长了腿会自己走，你进来帮我脱衣服，我手疼。严北征给了叶明一个眼神，叶明顿悟，一手刀劈晕了秋实。只要他进来，他就成功了大半。好在严北征并没让他等多久。秋实，你不用劝我什么，我也知道我很失败。他故意将严北征当成秋实对待，以为严北征会出声反驳，不想男人却在床榻前蹲下身子，竟是帮着他去脱袖鞋和袜子，佯装没发觉是他一样。等他刚帮他脱完，他就顺势往里一滚。严北征这是在做什么？脱衣？不会是演过头了，反倒是惹怒了他吧？他又想用他那种极端又变态的方式将他困在床榻上惩罚。在他伤还没好的时候，一抬头却瞧见严北征只穿着一件锦衣，正准备上床，竟是穿了他做的那件锦衣的。你小景儿说，若本王想要你的心，须得如寻常男子追慕心仪的女子一般来追慕你。严北征上了床榻，就自顾自躺下来。回京都之前，本王没有与女子相处的经验，亦不懂得该怎么追慕自己想要的女子。但本王想，大抵是那日忽然从街上将你带到摄政王府下诏，让你对本王产生了些误解。本王馋你的身子，也馋你的心。本王说话从不说第二遍，因为说出口的话，本王都会做到。盛锦书，你听好了，本王不觉得商户女卑贱，不如世家贵族贵重。在本王眼里，除了我过世的母亲，这世上任何君不及你。本王许你锦绣天下，盛世一人，生死不弃，白首不离。今日不会有周水碧，那锦衣是他自己送来的。本王是因他与你相熟，想从他那里获取关于你的信息，才会默认他进府。他生了个什么模样，本王不知，亦不可能收他做的锦衣。那锦衣就在外边，交给你处理了。你要做的是亲近本王，信任本王，依靠本王。今日是本王第一次从你嘴里听见你我之间作罢的话。从此刻开始到本王死亡之前，本王不希望再听见半句你要离开本王的话。可原来他允许周水碧靠近他，竟是为了他。锦儿，贺九明说，人当为悦己者容。你做的衣裳我很喜欢，我可以穿了过来见你，可欢喜？我觉得这锦衣的领子是不是做的低了些啊？视线落到男人微微敞开的领口，那片白皙光滑的肌肤，他顿时觉得自己脸皮有些发热。不是说边疆苦寒吗？这修罗王怎还生得白皙俊美，肤如凝脂呢？你前次误会我与颜子夜藕断丝连，今次又带着周水碧做的锦衣来找我比什么真法？我以为你也……本王不是他们，前次是本王想差了。道歉是不可能道歉的，他没这习惯，但承认他做的不对，这点气度他还是有的。可若是因为你，本王也不屑与那些人比。你可知
实这么多年，你是本王唯一不能全然把控的存在，进而你是我的匕首，也是我的软肋。堂堂摄政王，修罗战神，他竟也是有软肋的，而这个软肋还是他。你欢喜我，男女之间的那种欢喜，可是为什么？难道我们以前在哪儿见过？这件事你以后会知道的。不过你也说了，人的心是最不可控的东西，本王欢喜还需要什么理由不成？你的人是本王的，本王要了；心也是本王的，早晚全都归本王。他倒也是想通了些，是他回得迟了，让颜子夜钻了空子，生出些旁枝错节来。他可以多给他一些时间，让他慢慢的习惯他，接受他，依赖他，再亲近他，而后眼中心中终此一生只他一人。你的女工很好，然会让你受痛的东西就都不要。你可想好要什么样式的婚服，告知于本王，本王来缝制。什么？颜北征说他来缝制婚服，他还会女工？一定是他想多了。颜北征那指点江山与战场的手，怎会捏起绣花针做衣裳呢？他的意思定然是安排人去缝制。怀姐，天色不早了，你今晚……本王今晚和你睡。不行，你我还未大婚，你睡在我这儿算怎么回事吗？若是让我父亲母亲还有兄长知道了，我还要不要在他们面前说话了？说是不小心被别个人瞧见传出去，那本王就把皇家玉璧拿出来亮给他们瞧瞧，也好叫他们都知道你早就是我颜北征的妻了。明日春日宴，那几人必定还会跳出来踩你。本王知你是想自己解决他们，本王不插手，然你须记得清楚，莫要让自己受到损伤。记住，你身上任何地方都是本王的，便是伤了一丝半点，本王亦不会轻饶了。睡吧，本王今日不闹你，养好了精神去战斗。说着他已经合上眼皮，其实他很好，自己前世怎么就没发现呢？站住！秋实吓得身子一哆嗦，下意识停住了脚步。锦儿昨晚累坏了，小心些伺候，不得制造半点声响。待他睡好了，再为他梳洗，去往春日宴。颜北征的意思是盛景书总僵着身子，防着他对他做什么，以至于好几个时辰之后才扛不住睡过去，自然是累的。可是这话落到了秋实和叶明耳中，却明显变了味儿。这残忍的修罗王又对小姐做了什么？可怜的小姐。主子的战力果然不同凡响，心口处受了那么重的伤，还能如此彪悍。于是叶明带着对颜北征的钦佩与叹服，恭恭敬敬地将他迎上了轿。周水碧送的那件锦衣在哪儿？叶明将军给了我放在外头桌子上了。小姐，昨晚吓死我了，我好怕演砸了，毁了小姐的计划。你做得很好，以后可以做到更好。就是你去把木鱼喊进屋，周水碧那儿的账就从今日开始收了。小姐，跪下。小姐，我做错什么了？你觉得呢？小姐，奴婢不知道哪里做的不够好，还知道你是本小姐的奴婢呢。本小姐以为你是想去与朝云作伴。奴婢知错，奴婢是因为刚才秋实故意打压欺负奴婢，心里有气才……本小姐不关心你的事。如果本小姐没有记错，在我所有身边的丫鬟之中，你与周水碧最是亲近。她每次到景园来，都是你忙前忙后的伺候她。承蒙周七小姐瞧得起奴婢，夸奴婢聪明机灵。她倒的确是聪明机灵的，聪明这么多年，一边将本小姐骗得团团转，一边从本小姐这儿拿走数不清的好处，也的确是机灵的，机灵到用本小姐做的红布做了贴身锦衣，去勾引本小姐要嫁的男人。你既与他亲近，那就由你动手将他做的这件锦衣搅碎，送去给他吧。简盛景书敲了敲桌面，给你一盏茶的时间，如果本小姐还能瞧见巴掌大的布片，就将你和这锦衣一起送去尚书府。你那么喜欢周水碧，想必也很喜欢去尚书府做丫头吧？墨雨顿时就慌了，他是想去给周水碧做丫头的，却是想等周水碧成了摄政王府的贵人再去的。在尚书府，周水碧每天都活得战战兢兢，他去那不是自寻死路吗？小姐，奴婢是永安侯府的丫头，怎么会想去做尚书府的丫头啊？小姐让奴婢捡衣裳，奴婢马上就捡。小姐，这锦衣捡好了。今日春日宴，想必周七小姐也是要去的，那你就去尚书府门口等她回来吧。到时候你替本小姐告诉她，本小姐的墙角，如果她有本事挖得动，任凭她挖，但她对本小姐的这份好，本小姐收到了，但凡有机会，本小姐是会加倍还给她。古有割袍断义，本小姐今日遂一与她绝交，自今日起，包括她在内的周家人休想再跨进我永安侯府一步，也休想再从我盛景书手中拿到一丝一毫的好处。至于过去那些年，周七小姐帮着尚书府从本小姐这儿借的金钱和钱票子，待本小姐整理好账本之后，会亲自去尚书府要账。小姐，奴婢做不了这差事，还请小姐换个人。奴婢对小姐是绝对忠诚的，奴婢也不知道周七小姐竟然抢小姐的男人，会做出和蝶衣小姐一样的事情来。奴婢以前也是因为小姐亲近周七小姐，奴婢才会亲近周七小姐的。如果小姐不喜欢，奴婢以后一定不再搭理周七小姐。你慌什么？她把从我手腕上脱去的珍珠手串赏给你，把我从盛家金铺拿的金钗赏给你，把我从司库里得的玉镯子也赏给你，还给你很多的钱票子，许诺她飞黄腾达之后就提醒你也去做主子。她对你这么好，你去见她该是再欢喜不过的事儿，怎么还会慌会怕
话呢？绝对的忠诚。盛景书知道他被周七小姐收买，是周七小姐放在锦园和永安侯府的眼睛，知道了他的背叛和贪婪。盛景书是故意的。小姐，奴婢错了，奴婢鬼迷心窍，帮着周七小姐打探消息，从周七小姐那里得了一些好处。可是奴婢的心是向着小姐的，小姐莫要误会奴婢啊，奴婢没有。那就去继续亲近他，给他送一送东西吧。对这种死不悔改的敌人，他没有心情听太多的废话。那么想做的事儿，本小姐成全你还不好吗？莫要忘，你是奴籍，与永安侯府签的是死契。说是果真不想给本小姐办差事，倒也是简单。本小姐善良，杀人填井的事儿是不会做，倒为了将你卖得贵点，不挑地方也是可以的。哎，不如你来选一选，你是想去给祭坊的姑娘做丫头呢，给宫里边的内侍做小妾，给早夭的男童配阴婚，还是奴婢去送秦叶。这就对了，不是说了，对本小姐绝对忠诚，忠诚就是本小姐让你生，你就能生；本小姐让你死，你就只能去死。若是连最后这点忠诚都做不到了，那本小姐就只好让你去生不如死了。还不走，等着本小姐帮你选条路子吗？沐雨抓起锦盒就往外跑，她跑的是又慌又急，脸上满是惊恐。姐姐，这几日我一直在反省自己，我不能原谅我自己，都是我自私，做出了伤害姐姐的事，我真是羞愧难安，请姐姐原谅我。蝶衣，你怎么跪下了？你怀着身子呢，起来，好好的与你姐姐说话就是。是，如果不是要利用这贱丫头去春日宴，他才不会给这贱丫头下跪。很快了，等过了今日，他成为高高在上的二皇子妃，看他怎么弄死这贱丫头。压下心里头的愤恨，盛蝶衣继续柔柔弱弱的说道：姐姐体谅我怀着孩子辛苦，愿意原谅我的过错，我真的很感动。我就知道姐姐是个宽容善良的。体谅着你怀着孩子辛苦，那是我母亲。至于我，你都说不能原谅自己的，又是从哪儿看出我要原谅你的？盛蝶衣，这世上所有做错了的事儿都是要付出代价的，你还没有付出代价，我又凭什么要原谅你？你说我宽容善良，可惜从前那个宽容善良的我已经被你残忍的杀死了。姐姐，你果真不肯放过我吗？是你一次次到我面前来演戏，你不觉得我都腻了？不如直接说你今日过来的目的。姐姐，我没有，我不是。那好，你的道歉我收到了，我不原谅。门在那边，蝶衣小姐请。锦书，你这是做什么呢？蝶衣今天来是想着跟你一起去春日宴的，他都已经收拾好了，你又何必这么咄咄逼人呢？想让我带他去春日宴，还刻意都穿戴打扮好了是吧？那就直接说他是仗着肚子中的野种来逼我带他去春日宴的不就行了？演什么姐妹情深呢？蝶衣小姐今日的确是打扮的娇美动人，哟，这身上穿的裙子是软罗烟做的吧？这匹七彩的软罗烟是我前年不眠不休3日3夜盯着工匠制作出来的，是我送给母亲的生辰礼，我自己都只舍得用点边角料子做了一对发带。蝶衣小姐穿在身上果然是好看啊，难怪二皇子会移情别恋，欢喜上你呀。这耳坠子是用那对三哥亲自下海捞起的碧水珠做的吧？三哥说是给我的嫁妆，母亲说给我收着，等我嫁人的时候就做了耳坠子给我。腰间那玉啊，我想起来是去年的时候二哥送给我的。蝶衣小姐看上了，我不想给，您就在母亲面前说的可怜兮兮的，母亲便从我这儿拿过去给了你。还有锦书，孟秋雨打断了盛锦书的话，脸上浮起了尴尬，他的心中满是震惊。盛锦书不当面提起来，他还不知道自己已经不知不觉给了盛蝶衣这么多的好东西，还是忽视了盛锦书的心意和欢喜给的。孟秋雨这样想着，耳边又响起盛云静满是失望的话：就算我求你了，你要偏爱你妹妹的女儿，我不管你，可你别伤害我的叔叔。舒儿，你的病好些了吗？喝了几日的药，好些了。你是什么病啊？有人买凶杀我，流了点血。什么？他这几日都陪着盛蝶衣，竟不知亲生女儿经历了一场刺杀，他心里头的愧疚与不安越发的多。母亲不必担心，也就是流了4、5碗的血，昏迷了半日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学过医，会给自己补的，3、5个月也就补回来了。母亲不是心软，就吃盛蝶衣装柔弱可怜那一套吗？那他这种既委屈疼痛却还强硬着的可怜，不是来得更强烈吗？孟秋雨眼圈一红，心底的愧疚达到了巅峰。舒儿，我知道母亲今日来的意思，无非是想让我看在与盛蝶衣从小长大的情分上，带他一起去春日宴。其实这件事母亲自己可以决定的，还能来问一问我的意思，是母亲还在意我的心情。只要母亲不怪我从前因一个男人那么不懂事，我就算带着盛蝶衣去春日宴，让别个人瞧不起我，觉得我被自家表妹踩着脸面往上爬，也是不要紧的。听到这话，孟秋雨又是一阵刺痛。是啊，他只担心蝶衣怀着孩子没有名分会被人瞧不起，想要带着蝶衣去春日宴上落实了与二皇子的名分。可他怎么忘，盛蝶衣和二皇子之间的任何事儿都是对舒儿的羞辱。舒儿，那母亲不必为难，既然盛蝶衣费尽
心思，也想早些离开我永安侯府。我倒也是不吝啬送他一程。圣蝶衣，你脱裙子勾引男人的时候，没觉得羞耻，没觉得委屈，事后再把羞耻和委屈挂在嘴边，只会让人觉得虚伪和恶心。不过我倒是想问一句，严子夜他那么喜欢到不惜搞大你的肚子，他怎么不亲自带你去春日宴呢？叶哥哥他啊，我想到了，你是他万古仁义道德只能藏在帐子里的污点，他亲自带着你去是被人诟病。那行吧，左右我们永安侯府是商贾出身，都被人嫌弃惯了，再多你一个污点也不要紧，我同意带你去春日宴了。圣蝶衣只觉得这种同意简直就是在火辣辣的打他的脸，但是我已经说过，我与你这辈子都不可能再做姐妹，所以你去春日宴只能以你自己的身份，既不是我永安侯府的二小姐，也不是我母亲的二女儿。自然，如果你一定要做我母亲的二女儿，等春日宴之后摆了认亲改姓的仪式再说，你在春日宴上的任何行为都只对你自己负责。你如果真有本事做了二皇子妃，你的富贵我们永安侯府不拦着你，但你如果遇到了任何的麻烦，或是出了任何差错，也别指望我和母亲帮你，更别想牵扯连累我永安侯府的任何人，你可听清了？我听清了。该死的贱丫头，还想提前和他划清界限。正好叶哥哥已经写信告诉他了，会抢先落定他的身份，只要过了春日宴，永安侯府这些贱人他还会稀罕。口说无凭，还请表妹手写一封，立下凭证。秋实马上准备好了笔墨和纸张，送到了圣蝶衣的面前。这么防着他，就是在故意羞辱他。圣蝶衣气急，将视线投递在了孟秋雨的身上，希望孟秋雨可以阻止，但孟秋雨不知在想些什么，根本就没看他，他只能咬牙将手书写了。可以了。盛锦书将手书仔细的检查了一遍，那就麻烦表妹和母亲先去府门口，我换身衣裳，尽快赶过去。姐姐今日真好看。是表姐，如果蝶衣表妹再狠做，我不介意将你扔下。是，再次谢谢表姐肯同意带我去春日宴。如果我今日能得偿所愿，我一定会好好报答表姐的。蝶衣他怎么像是在仇恨舒儿啊？是他先对不起舒儿的，怎么还仇恨舒儿啊？是我听错了吧？蝶衣他不能那么坏的呀。好了，时辰也不早了，舒儿、蝶衣上车吧。是，麻烦姨母了。说完，他转身准备上永安侯府的官车。孟秋雨没动，愣愣的看着递到他面前的手，他怎么有一种盛蝶衣将他当成了下人，等着他伺候上马车的感觉呢？娘，既然表妹喜欢坐前边马车，那我们母女就去后边坐吧。表妹这可是马上就要成为二皇子妃的人了，我们母女让一让她，就当是敬着天家了。盛蝶衣如此迫不及待想要抬高自己身份，定是早就打好了主意，要与母亲一起坐官车的，是让他自己在后面灰溜溜的跟着的吧。可惜盛蝶衣并不知道，虚假的高度摔下来的时候只会更惨。虽然盛锦书还有点自知之明，不过就算敬他一回，他也不会放过这个贱丫头。等过了今日，有他们向他跪地求饶的时候。锦书，快出来，我给你带来个好玩意儿。盛锦书听到这个声音愣了一下，要说上一世除了秋实还有谁对他好，那就只有宋飞燕。骠骑大将军宋破虏是大清朝唯一敢和严北征拍桌子的人，也是除了严北征和他带的人外最能打的帅将之才，且心性单纯，是个只懂忠君报国的铁憨憨。皇帝和严北征也就容了他的火爆脾气，他的女儿宋飞燕随他习武，也继承了他的火爆脾气。前世他被严北征锁在摄政王府之后，宋飞燕就仗着天生神力，好几次闯到摄政王府来看他，试图救他离开，还说要教他武功，让他反制严北征。而宋飞燕之所以对他这么好，也不过是因为他小的时候救过宋飞燕一命。可是这一场救命之恩，也刚好在他失去的那段记忆里，他不记得宋飞燕，又在周水碧的唆使之下，觉得宋飞燕就是个粗鄙不堪的，不仅不愿意与宋飞燕亲近，还多次对他恶语相向。甚至后来明知宋飞燕患的重病他能治，他也没有帮宋飞燕，以至于宋飞燕终究死在了最张扬也是最遗憾的年纪，好像就是在今年的秋天。锦书，你磨磨蹭蹭干什么呢？我保证这玩意儿你会喜欢的，你快。宋小姐找我家姐姐吗？她在后面的马车里，眼里明显有些得意。飞燕、盛锦书扶着孟秋雨下了马车，走过来。锦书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家的官车不做正主子，倒让别人给占了。我以为我是个不守规矩的，你们家养的这个天煞孤女不仅不守规矩，还尊卑不分，长幼不分啊！天煞孤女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盛蝶衣不是永安侯府的2千金吗？哎呀，是不是天煞孤女啊？本夫人不知道。不过这几天街面上的那些个传闻，本夫人都快听腻了。这盛蝶衣呀，可是结结实实挖了盛锦书的墙角，安侯夫人和二皇子那个啥的。这盛蝶衣果然好手段，难怪能勾了二皇子的心。